新眼光的朋友、兄姐，大家平安！欢迎你收看《恩典悄悄话》这个节目。咱用短短的时间，咱大家来敬拜。用这个时间，咱来透过上帝的话，互咱今仔日来领受上帝恩典甲祝福。今仔日新眼光每年读经的圣经节是旧约以赛亚书第7章第1节到第8章18节。这段圣经讲到一个主题，就是上帝甲咱三个伫地。上帝甲咱三个伫地。特别咱引用以赛亚书第7章13节到14节。这段圣经安尼写讲：以赛亚代表的家啊，你着听，你互人为难，减算做是小可的事，也要互我的上帝为难嘛？因为安尼，主本身要互恁一个条头看，有在小女要怀孕生囝，你就该号名叫以马内利。伫遮讲起，时常咱伫生活中会面对侪困难，面对侪的挑战。这段圣经会讲起上帝有一个条头，上帝要甲因三个伫地，用这来安慰上帝的百姓。迄个背后是因为咱清楚知，伫历史的背景中间，北平阿兰王甲以色列王因做阵结盟，要来攻击南国犹大耶路撒冷。所以犹大王亚哈斯伫紧张惊吓的中间，上帝就伫遐来出现。上帝透过以赛亚，奉上帝命令来安慰亚哈斯，来讲起咱所读的这段圣经。伫咱人生的中间，当咱面对侪困难的事，面对侪压力，上帝有咱伫咱的中间。无论这两个国家面对这种的攻击，总是犹大王伫迄个所在亚哈斯亚紧张的时阵，圣经描写讲，迄个情形哪纯出现的火把头，国语讲两只冒烟的火把，表示迄种的威胁、迄种的困难、迄种的攻击，对人来讲是互咱惊吓失胆。总是上帝若是伫咱中间，上帝若伫咱中间，就这个事拢要过去，拢要过去。所以，顺从到继续到圣经第8章迄个所在就写讲，耶和华记啊讲耶和华以马内利的上帝，伊要天实天开变满伫你的地。以马内利的上帝要天伊的实变满去全地。这是一种的保护，一种的安慰，也是一种的看顾，更是一种的祝福。亲爱的姊妹，在咱人生的中间，咱面对侪事，总是当上帝来甲咱三个伫地，上帝来甲咱三个伫地，上帝要互咱得到安慰，得到祝福。反正上帝来伫咱的中间，总是咱放弃这个机会，咱放弃咱的信仰的原则，放弃咱对上帝的深信，讲上帝要甲咱三个伫地，这个以马内利的上帝，咱就永远拄到侪的灾难。所以到第8章、第9章，迄个所在来描写讲，第8章第1节到第8节讲犹大这百姓，若是伫迄个所在来厌恶、来拒绝上帝这个教示、上帝这个命令，就受到侪的重罚。反倒转第9章第9节到18节，就讲起若是当敬畏、尊上帝为最大，敬畏耶和华，因就要得到安慰。亲爱的姊妹，上帝甲咱三个伫地，总是有时咱感觉上帝离咱真远，所以咱要问讲：当你相信讲上帝甲你三个伫地时，你是不是要给他回应讲？因为甲我伫地是上帝，甲我伫地是上帝，是甲你有关系。God with us， 就是咱要怎样转化讲 with us is God。咱要先相信讲上帝甲咱伫地。迄个前提是因为甲咱伫地是上帝，伊陪伴咱，伊甲咱伫地，伊纯天实，迄个所在保护咱。所以今日的圣经
我相信上帝和咱真清楚，咱都是受感应，上帝记号在咱的中间。迄个掉头，迄个感应的记号，就是上帝透过咱甲上帝亲密的关系，上帝祝福。所以，毋望咱会当轻调上帝深深在咱的中间。今日的一天，得甲真平安、真欢喜、真快乐，真有盼望。因为你知，上帝要陪伴你行新的一天。最后，牧师伫遮来邀请咱，搁一个压头，三个来祈祷，来领受上帝你的恩典甲祝福。请我来拜上帝，我感谢你，感谢你今日你亲自用你的话对阮讲话，你的话要成做阮的帮助，甲阮的快乐。我们今日领只是新的一天，阮充满上帝你的话在阮的中间，因阮深信主你甲阮三个伫地，所以阮要回应对上帝讲，甲阮伫地是上帝，是上帝你本身在阮的中间，求主你祝福阮，祝福阮今日是新的一天，互阮无论出入，无论工作。无论做任何的事，阮的行道，阮的一切，拢有上帝你的祝福恩典，互阮会当平安，一切喜乐，各有上帝你的祝福满满在阮的中间。愿主你祝福阮，祝福阮所有的姊妹，祈祷感谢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